好，我是澳洲尊博地产集团的小雅，今天带大家看一下我们 MSQ 的项目，跟我来。这是一套32卫一车库的高层高性价比住宅。楼下就是皇家植物园，带给你贵族般的体验。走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卧室。第一个是卧室，再来看一下我们的主卧吧。64层的层高，几乎可以让你俯瞰整个墨尔本。的大床可以给你顶级的睡眠体验。主卧配有浴缸，给你5星级酒店的体验。这是客厅的厕所，我们的两个次卧也全都是东北朝向，全都是阳光房，来看看。32卫2车位的高层高性价比住宅，你值得拥有哦。